是的，中路辛德拉也不太好来，但莉莉亚这边选择直接去抓一波 ，Q 一下推，哎呦，闪完被推到，但莉莉亚闪现 W 加一个外圈 Q， 直接是辛德拉拿到第一血。看 W E 的下路组合，柳沃种中了，直接睡塔，而且睡到两个人。小猫先跳到塔下，有一个五级的牛，没有大招，被能量倾泻加 Wink 的平A 直接带走。 过来还想动 Rookie， 但距离差了一点。二连到了八条，第一时间挂上去 QW 啊！但是 Rookie 这边很肉，而且 R 一推了两个人，回身是香克斯交闪换掉了 Rookie， 可是自己也倒，并且支援过来的下路组合成功留到了牛头。牛头这边在下来其实是差距不大的，那儿来到正面一个大空了，闪现 QQ 到睡，虽然交出闪现，但是香克斯还是被碎到，香克斯被秒了。侧面德善成为了第一目标，但德善这边的血量还可以。这边小猫这边受到力量之后，刷新了火焰，再来一枪给了一个虚弱，还是杀掉了 Wake， 而且宝蓝在侧面勾引了一下牛头，最后大是一块巨石把牛头。这边。 莉莉亚大招出来了，回身一个羊撞的一般般，只装备了宝蓝，辛德拉一推先把 Mizi 给带走了。小炮这边只能交一个火箭队往后撤退 ，Wake 二十三之后打了下，小炮这边才一丝血，莉莉亚闪现把小炮的人头拿到手 ，Brice 扛在前面被宝蓝限制住 ，Wake 这边有如打木桩一样把 Brice 收掉，剩下一个 Shex， 感觉难逃一死，这团建不住。 哇！下面悲伤这边有闪现，不是吗？减速到牛来了，直接石头人加下速，直接闪现躲了牛的 W， 把这个人头拿下来。而且牛这边是没大招的，德山正好憋到把牛推到墙上，一个人要杀两个了，还有一个 TP 踢下来被德山刺到脸上。哦，这边一撞发条，一看接近不了，赶紧的进来帮奥恩。这人在一打五啊，但是感觉这波是走不掉了吧？血手触发之后，火山突然减速掉，小猫跳上来，德山这边变小，发条 A 一下，德山往下走。 还在追，德善这边回身Q一下，应该是最终要被小炮打到人头。两个人，但是没有开到 Wake， 牛这边一往无前顶住，反挑的羊没有挑到 Wake， 打了熏一个闪现之后，辛德拉进场一个 R 一推推到三个人，牛头先倒，莉莉亚再睡到两个人 ，O W 顶掉之后，侧面的鱼坦被南枪收掉，但是正面的战场已经被 IG 收割了。